大家好，我是13N。那我们今天来试骑忍300，有没有觉得这台忍300长得很熟悉啊？好，那川崎忍300呢，跟之前的250都一样，采用的是双缸引擎。不过这次300它达到的是296cc， 马力输出则是有到39匹。那前后一样都是配单碟。那这台忍300呢是没有 ABS 的版本，不过所有的忍300都有标准配备滑动式离合器。那滑动式离合器对于尤其新手来讲，在做退档补油或者降档方面，转速没有抓好。然后常会到红线的话，滑动式离合就可以帮助你不让后轮锁死，或是跳动。那对于新手骑乘，我觉得这样安全许多。滑动式离合呢，之前主要都在赛车上面看到，然后一直到反赛。然后这次川崎呢，能把滑动式离合变成标准配备在这台忍300上面，我觉得他们真的很有心。好，那忍300呢是前面配正差不可调，那前轮是110宽，后轮呢则是140宽。所以比之前忍250 130还要大一点。那后悬吊则是采用多连杆的设计，那这边可以看到它预载可调，所以在这部分跟其他300级距的车子相比，这是算是蛮难得的。其他车种很多都是直接单箱，然后没有多连杆的设计，连 RC390、R3 都没有。那上次我有去雅马哈活动呢，有试骑到 R3， 点上面这边看得到。所以我今天在骑这台忍300的时候，多多少少会做一些小比较。好，现在坐上来呢，坐高是785mm，也是78.5公分。那我175公分，我的两只脚可以平踩，非常舒服。这表板呢，中间转速表非常的大，然后右下角则是你的时速。那我觉得它这个仪表板其实做的蛮好看的。跟 R3 比呢，我觉得 R3 因为可能比较新，所以做的更有科技感，然后又有点类似像它 R6 大哥的那种感觉，所以更有战斗气息。好，那我们启动。我第一次骑这台车的时候，不知道为什么它的离合咬合点放在非常外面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原厂设定就是这样，要去抓的话很不太习惯，所以我在上这台车的时候，我就直接马上先做调整。那这边调整呢，其实很简单，它跟像脚踏车调整刹车一样，可以先旋转，先整个转出去，然后再做调整。我把它调到最紧，所以我现在离合的咬合点离我比较近蛮多，但还是比我那台滑胎车远一点点，所以就是多骑几次才会习惯。好了，那我一启动，第一个感觉就是低转没有什么力量。甚至它低转力量比 R3 还要少一点点。它那仪表盘上面呢有个省油显示，当我现在没有吹油的时候，它就会跳出来跟我说我在省油。那这台车300cc 的油箱跟其他车比起来是非常大，那因为它是双缸396cc 的车子，所以算是非常的省油。在市区骑乘忍300，你可能会觉得低转扭力不够，但是它毕竟它是忍300，它跟其他车更小的车比起来，我觉得是相当足够了。除非你要跟另外一台其他车比，像 R3 或是 RC390，那他们低转的扭力表现都会比忍300来的好一点。RC390外面表现好很多。好，前面是哈雷。刚刚这样哈雷这样骑，我也是有在吹油，不是没有在吹油。可是第一转的一直到8、9千转之前就没有什么力。
像刚刚那样要追的话，我就变成要一直吹到底，力量才会出现。那我知道有些人也会看 Z300，那 Z300跟这台车其实是一样，唯一的差别就在于它的手把，因为人300用的是分离式手把，那当然就是这台有整流罩。所以在选择人300或是 Z300的话，其实就是看自己喜欢街车还是街跑风格。好啦，那我现在要上高速公路。我看一下人300在高速巡航的时候感觉是怎么样。好，现在大概是70迈，时速是100、110左右，然后已经达到最高档的6档了，然后大概在8000多转。引擎的能耐来讲的话，我觉得人300跑高速路当然是绝对没有问题，然后也比我那台华达车250来的轻松许多。一样在时速100左右，如果我要超车的话，我也可以轻松的降档，然后加速。我不记得上次在试骑 R3 的时候，前面整流罩的风有直接面到我的安全帽上。所以买人300的车主应该想要高速骑乘，可以先去改前面这块挡风。当然有全部整流罩的好处是我头整个可以缩进去，这样就没有风了，很安静。但整趟路如果一直要趴着骑的话，也很累。好啦，既然借了朋友的车子来试骑，没有跑一下山路怎么可以？对不对？跟R3比起来，这台车相对有点重一点点，但还是很好拿捏，左右还是很轻松。对它的前刹没有特别满意，感觉制动力没有特别强。还有原厂原调骑起来比 R3硬一点点。好，再动表。好，这边有车 ，OK。像这种300 GG 的车子，跑山中弯道真的是一直要把你的力量放在万转左右，才能真正感受它这样骑才有乐趣。我觉得不管是新手或是老手，骑一台300 GG 的车，然后可能假日出来跑跑山路，休闲一下，这样的乐趣，这样不但好玩，而且你也不用太担心，因为车速力量过大，然后担心这个担心那个的。那它如果你又是选配有 ABS 的版本，那当然就更放心一点。哇靠！他要闪那个脚踏车跑我这边来，干！好吧，告诉我们慢慢骑。
让它过去。这里是上次这台摔车的地方那我上次试骑R3，主要是在市区试骑，然后有上高速公路，那没有跑山路，所以我很难对它山路的操控来讲去做评比。不过就刚刚都市而言的话，其实 R3在都市骑乘是我觉得比较舒服一点，然后它的低转的力量也比这台忍300高一点点。那大家知道，在数据上看的话 ，R3 当然马力是比这台忍300大。然后我那天有看实际他们去做马力图，后轮的那个马力值的话，其实非常的接近。我记得好像差不到一匹马力。那骑乘姿势的话，两个其实都是属于算轻松的，虽然都是分离把，可是都算高把。不过忍300的骑乘姿势，我觉得要再比 R3多了那么一点点的战斗气息。那对于高转的表现，我觉得忍300过万转那个力量出来的感觉，我自己是比较喜欢。但是论配备来讲，北美洲这边的 R3也没有配 ABS， 所以如果你是想要找 ABS 的车子的话，那当然直接就剔除 R3了。好，那像如果骑忍300，你不想一直用高转跑的话，像现在这样低转，然后慢慢下山看看风景，走 RV， 其实也是很舒服。然后想要小冲一下，再降个档冲，你也不用怕力量太大，然后会担心啊。可能后轮会不会打滑，或速度太快啊？因为它其实就没那么的快。好，除了 ABS 呢，刚刚有说忍300也有配 Super Clutch， 就是滑动式离合。那 R3这部分也没有，所以你就要看比较一下售价，说车子如果比较贵，可是有这些配备，是不是你觉得有真的需要？那有些人觉得这个是一定要的，那当然就这样做选择。在国外这边的话呢 ，R3跟忍300售价是差不多的，尤其现在忍300二手的到处可见，所以很多人新手如果想要直上忍300的话，我觉得一定会比选 R3来得好。那论价钱，那你可能省一点钱在荷包里，你还可以做一些小改装。那再来就是它的滑动式离合。说到滑动式离合，我试看看滑动式离合好了。好，2档高转，然后我直接降档，让它逼到红线，看看滑动式离合会怎么样做动。哇，那就是滑动式离合吗？好，有试过的人可以跟我讲，我不知道我刚刚那样是不是因为滑动式离合，所以它就直接一直在高转，不会锁死。我觉得应该是，因为通常这种情况，我滑拉车就已经一整台过去了。好，刚刚有拉到让后轮锁死一点，可是它很平顺，不会跳动。你看啊，果然有滑动式离合有差。好啦，那最后试骑就到这边，希望对大家有帮助，谢谢大家，来个拉转结束吧。万转就看这边。那以前是否有那力量有出来一点？